定定打扫袂好，是毋是真正气管足歹咧？假使你阁有食高血压的药啊，无一定凶手就是伊咯。最近我有一个人客，伊扫3、4个月拢袂好，啊，即个阿嬷咧附近咧，耳鼻喉科啦、小儿科、家医科拢看过啊，反应嘛无好，就是暗时拢倒落会扫，啊，毋过常常听到拢叫的是即个鼻水倒流，因为伊阁有过敏嘛，啊，问题听起来伊阁扫无啥痰，所以呢，我阁甲看卖伊长期药啊了解一下，发现呢有一粒高血压的药啊，是 ACEI 即类的作用的药啊，啊，所以即个特色就是伊对东方人来讲20-30%较敏感，会打扫，啊，过来女性上明显，所以呢，我建议伊找一个开高血压药啊，即个家医科医生去讨论看卖，调整一下，调整了，打扫就好啊。所以本身怎定定打扫，啊，搁食高血压的药，